就全部被玄子给架死，没躲，关键没躄。七五五能上去劝架，但是原地玄子被小凯放倒了 ，AK 拉上来满血放倒一个。嗯，白龙马需要一个打药的时间。是的，玄子那个点暂时就。白龙马侧面先拖一下，他应该是想摁 flying 的，这个时候需要队友给他及时的爆坡上的人有没有上坡。嗯，但是原点七五五被阿泽放倒了。 分数是被 RBS 给拿下，对于现在目前RBS 来说是非常缺分的。是的，这一家 RBS 可能要掺一手 ，Flying 的分数被鱼人补掉，这样白龙马要撤，这个地方太危险。是，因为本身 SMS 这个阵型其实前期只有三个人在作战，因为烤鱼从很远的地方才拉回来。另外还有一点是 Pyro 的车在行进过程当中是经过了17的枪线，好像被抽下来一个。嗯，而且他们即将要面对的是 CTG 的枪线。 CDG 也是提前先站好位置的。Pero这波像是信息不太充足的样子。他们走的方向好像是越过了，就是水厂的南部。对，其实你一路顶着两个队伍过去的嘛，相当于是。是的，因为打这个圈线，给他劝一圈，对吧？再关注一下圈内形势。刚才好像 Pero 又被停滞一个，哎，这里也不知道信息的情况下，路过了白龙马的枪线。而且车速没有完全顶起来。对，因为两队太近了。 贴过来 ，TMA 这个围墙，发现一个在围墙外面，看到一个大手吧，但是围墙里面没想到是有枪线的 ，Crazy 112， 是的， 112出枪效率非常快，瞬秒之后，由于现在队友还没有及时的支援，这个防区整体被 TMA 所占住，Forever 这个时候也不太敢动，只有一个人 ，4M 刚才的分站比 DDT 还回来帮忙，这个脚步漏了，看到了永远一颗雷，直接炸倒。 而且 TMA 后续支援部队也是过来了，同样的小海也是吃了一样的房型的雷，几乎是。主要是这个房型没办法避雷。嗯，他四面透风嘛，几乎。牙皮倒地，现在人数好像有点持平。是的，但是背后 TMA 人数众多，还是利用手雷将 Pick 男炸倒，还是最后的龙。那边有实习的枪线啊，两边在拉扯龙龙拳，哦，还是被实习手打掉。是的。 龙族先生在这个位置，只要他稍微不动一下，嗯，十七就很容易抽到他。别在北边是个弱侧。我看样子 DT 这波离天路越来越近了，然后哇，这个 timing 确实跟米饭说的一样啊，太稳了。等你上车，嗯，你也没有办法还手。DT 想要去进房，别太浪。然后十七这里打了 DDT，DDT 是一门心思在看 DT， 是因为顶上有一个十七，有这个大哥在。 甚至这个位置还会被补，嗯，救不了了，直接流血身亡。嗯，啊，他倒在这里，真尬呀。是的，而且还怎么说？我看他这个动作，你看他是拉上坡来，他想过来扔东西的，他不会想把 DDT 给反清掉吧？血魔倒了，而且 DDT 他不止被刚才不止被 17一个队伍抽，连 New Happy 都在抽，他胆子太大了。哦，看到了，我都看到了。 十七这波亏得亏 DT 的诱惑力大，是爽收好几分，让去啦 ，DT 已经开枪了，嗯，还有两个人落地倒一个，还有一个人捏雷，关键是手刹没拉好，原点还是被 Freezing Boy 给打掉，是的，另外一侧，另外一边是 GF 反扑 XEG 了，嗯 ，Kid 其实他应该是吃了蛮多 GFI 的信息，但他这里还是因为距离过近，是的，被击倒，那边靠一靠去看一眼，嗯。 Summer 一个下斜坡的位置，但第一波出枪并没有击倒人。他一个人顶吗？这个坡下，他本来想阿童木，他想打侧身的，是，但是没有地震击倒就出大问题了。GFY 这里连续倒人，局面有点不可控。关键是四圈的蓝圈啊，扛不住。黑猪猪这个时候还不打药吗？阿童木直接强顶一颗雷，没有扔到，下坡不好扔。看到，滴血。CDG 已经做好这个。 接收分数的准备了，是的，但是看样子的话，应该要给到蓝圈了。好，有机会，可以分就行了。是的，反正 CDG 一步进圈。啊，61的分数是被原点 New Happy 给抽下来的。嗯。接每个房间的去走吧。嗯，哦，61是跑出来了。嗯。这么多脚步声可能也顶不住，太吓人了。半波一波集火。
但是对方已经是进入到了坑内，博良这一波看小凯怎么处理。封烟的话可以稍微的救。另一侧天霸小友一个漂移过来，一个人吗？他应该想拉一枪线，但是没想到误入到 RBS 的射程之内啊。 这一颗雷其实真的拉过来扔点雷，这个坑还是挺容易排的。不，关键是你是蹦蹦过来呀，对吧？当时南边目前没有队伍能够影响这两支队伍的正面团战。嗯，看一波4v4，泡泡在绕侧边。是的，正面 CTG 三个人在拖，同行。哇，直接扭头，往头扫还继续顶这一侧，泡泡也倒了。是的，这踩上坡上了以后，好像对 CTG 的枪线形成了一波压制。 而泡泡在跑位的途中也已经倒地，这个正面团战，打的有点完美，说实话，就是他的两个位置，幻神跟楠楠的 EV 全打赢了，去进攻天霸其实被夹了，因为原点还有 RBS， 琪琪一个人在反坡要顶住 Lemon， 他顶住一队，他得有点难被掰了，一起扑他完了，同时琪琪和堂弟弟同时被两侧给打了，被夹死了主要是。 十七有可能又来呢。是的，现在十七进点的人不是满的。那烤鱼还在混，那烤鱼混到排名分了，我收回刚才他狗不到排名的这一番说辞。说不定十七屁股要遭重。嗯，模糊的。周平岩动车，车上有一个人，现在下车，宿者在负责站的两个。小鬼打掉一个。是的，因为这波是二打一，十七和小鬼一起冲，打一个楠楠。这个雷很准，但是幻神已经跑位躲掉了。每一波的局部其实都是十七。 多杆枪线打一个枪线，因为刚才周平和幻神这边并帮不上什么忙，小五这个时候跑位也到了。基本上，牛哈比应该是把高点的位置放出来给十七了，就是把自己的位置强行被压缩掉。是的，苏九在被 TMA 的枪线抽，是的，很危险。嗯，但这个时候其实十七要考一下且战且退啊，稍微拉扯一下，因为牛哈比这个剩下的人已经完全不多了。摸一下圈，你先找位置吧，感觉、禁圈也很重要，蓝圈快来了。 十七兽一个人在顶，是十七兽负责架周品言，因为幻神已经倒了。主要是有烟啊，看的不是特别清楚。是的 ，DT 这个时候你还敢冒头？之前这个时候 DT 要上山的话，屁股挨揍的。DT 只要一上坡就被打，一上坡就被打，都被打了好几次了。四人一车吗？他还行，这平台还能待，有烟就有数，而且还有空投呢，就是烤鱼在旁边啥都不知道。哎，没事儿，没事儿，没事儿，烤鱼不知道，就烤鱼的信息不知道。 但是这个时候 DT 也是对于这个车身给吸引了。嗯，其实顺带打了个烤鱼，但是落地也不太好活。圈继续往北边去走，北部这两个队伍一直在纠缠，还没有结束。天路拉出人来，他们应该对 DT 的位置很有想法。聪聪早就拉到这个位置，本来想扔雷的，但是距离太远。只有 TMA， 毕竟防区还在圈。对，主要是左侧没人。哎，一个背身，打一个输出核心吧。 嗯，顶着枪线硬是把分数补掉，十一杀了，挺勇的，这把真的挺勇的。苏九倒地，苏九倒在了谁说的前面。嗯，这把分应该拿够了。嗯，啊，另外一边的话，终于 RBS 鱼人被雷倒，那应该要冲了。KRG 三人冲，一人架，又倒了一个中间位，再倒一个后置位，现在只有前点小虎，结束。 这波配合 KRG 的三冲一架是做的非常的好。是的，苏九再次被击倒，估计是刚起来露了个头。TMA 不想给 KRG 喘气的机会，露露直接拉到反坡要打背身。其实就在蓝圈里面输出，在蓝圈里输出了一个宁家。嗯，但是宁家那位置好像可以救，主要是大大的减少了天路的排点压力啊。有枪线啊，幺二二把这分 K 了。是的。 天路踩出来，不想让 DT 进圈，想把好像没有看到了 Jin Boy 打一个，是的。玉玉本来去圈里面踩位置了，然后最后拉了回来。大家是想集合推吗？还是要接人啊？接人，接人，接人。我还在想着玉玉都进圈了，怎么又回来了？这也太危险了。我刚说完，有这个其实有点伤啊。怎么就打着打着就剩一辆车了？ 就是你很明显的在发现，就是焦阳一个人顶过去的时候，三个兄弟在后面没帮忙。嗯，有点伤。可能是他们不想把这个分数给 TMA， 就是不想让TMA单纯的就是经典应该想要打一个多打少，三打二，我才拉过来负责枪线，但落地还没倒，落地居然没倒。是的，打一个聪聪。现在这波混战的话。
老三打一，想直接顶冲冲 ，TMA 这个时候应该是不会放过这个机会。冲冲，如果再吸到一个的话，啊，没机会，没机会。因为踩到这个石头上面的时候，也是倒着自己溜着和掩体。但是 TMA 压了倒三个，四打一，啊，没问题了，结束了，提前恭喜 TMA。嗯，还是波赛一个人，波赛很勇。其实波赛这波决赛圈。